哎，看一段 VCR 再回来讨论。呼吁所有八韩的这些团体，千千万万不要用游览车带外县市的人来高雄，千千万万不要发双主菜的便当给外县市来高雄。户籍不在高雄，因为政治动员把这些人用游览车拉来高雄，是严重侮辱高雄市民的智慧。那一二二一，我们预计有非常多海内外的好朋友来支持韩国瑜，那么希望来高雄表达他们支持的这一股声音。所以我们预计我们一二二一下午1:11，我们从凹子底公园出发，那么我们会行经高雄博爱二路、明诚二路、自由二路、新增二路，再到博爱三路、微笑公园的大门，在这里集合。同时也要呼吁所有八韩的这些团体，千千万万不要用游览车带外县市的人来高雄，千千万万不要发双主菜的便当给外县市来高雄。户籍不在高雄，因为政治动员把这些人用游览车拉来高雄，是严重侮辱高雄市民的智慧。现场啊，今年是总统大选年，可是在总统酸中痛酸李伟时中竟然插出一个到底要不要罢免我们在去年好不容易选出来的高雄市长韩国瑜啊，所以在选跟罢免人之间形成一个很有趣的拔河跟拉锯的哈。那10月21号 ，We Care 他们要在高雄发动一场以主题就是针对要不要罢免韩国瑜市长的一场这个群众动员的造势活动了哈。那相对的，韩市长也举办一场挺他的一场造势活动了哈。那当然这安全一定要注意啊哈，中间的防火墙务必要有效的建立起来哈。那韩市长最近的说法是说，我不容外县市的人参与罢韩的游行。韩国瑜说，你们这些没有选高雄市长权力的人，你们来高雄参与罢免我的游行活动，根本是在侮辱高雄人哈！这说法到底有没有道理呢？哈，这韩国瑜拒绝外县市人参加罢韩的游行，陈其迈这个副院长上次跟他选市长的这个其迈兄，他说怕东怕西，宪法有保障集会游行的权利了哈。他说哈，这个参加集会游行是人民被赋予的权利，好像支持他的人才能来高雄，说支持你韩国瑜的才能来哦，不支持他就不能来吗？好，这是这个陈其迈副院长是相关的回应了哈。那这个韩市长表示说哈，欢迎海内外的好朋友来高雄参加挺韩游行。所以民进党朋友不服气啊，挺你啊，海内外都可以来哦，我要挺你，我不可以去高雄，我还是台湾人啊，你到底标准是怎样了哈？这是大家目前的争议点哈。不欢迎外人参加罢韩游行，有一些名嘴反问说这一句啊，用这句话呛爆韩国瑜了哈，包括了资深媒体人哈，这疑惑说语法不合是哪个法？哦，因为他讲到语法不合是哪个法？集会游行法嘛，还是哪个选举罢免法，搞不清楚了哈。那这个张宇绍张老师说，所以不是共僚人，我就不能参加反核事嘛？好，那个是个区域性的议题，但是它有全国的什么外溢的公共性。我虽然不住共僚，我住林口，我不能表达意见嘛？哦，这是张宇绍老师的说法了哈。那这个我认为，让高雄人感到最大的侮辱，我建议韩市长先谴责姚江林中常委讲这句话。韩国瑜选总统要失去高雄，姚江林说：“五郎伯伯爱谁装备爱来口。”他说：“高雄是内裤，总统是西装。”有人笨到说：“欸、我要内裤，我不要西装。”这说法严重对高雄人侮辱，不止高雄人，包括没有投票选高雄市长权力的很多朋友，在去年的九合一大选里面是怎么样用网路的，用各种方式来支持你？这句话怎么讲成说高雄是来口？要谴责，先谴责这句，这是我个人意见。来，罗邦，你看。其实我觉得这一件罢韩，我们前两天才在，应该是前三天吧，还上礼拜，台湾才被票选为最适合人民居住的地方，然后台湾是亚洲集会、结社自由、民主自由最好的一个地方，所以台湾人本来就有宪法保障的权利，是我有可以去集会、结社自由，我想要。对于我支持的人发表认同，我想对于我不支持的人或者是意见不一样的人去阐述我的意见，除了人身攻击之外，法律是不能做人身攻击的言论自由这部分之外，其他我觉得大家都可以。
那就像刚刚主持人有讲到说，韩国瑜在去年选举的时候，哎，网络上每个支持你的人不一定都是在高雄哦，帮你拉票的人今天在台北市，有没有人帮你拉票？有没有人帮你打电话？其实催票的这个部分，我们希望大家出来投票支持谁谁谁，我们都会想到说啊，我在哪里支持的这个我们民进党候选人，我那边有朋友，我赶快打电话跟他讲说，哎，帮忙支持一下，这样子不行吗？那而且更何况就是在你去年89万票选上之后，你现在又是民调最后应该说满意度最低的最后一个市长，那又要来选总统，那全民对于你的不认同，或是对你的理念，或对于你的政见上面是不满意，或对于你在市高雄市长任内现在目前为止不满意的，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有表达的意见。我会觉得这个你怎么可以说不行？高雄除了高雄以外的人都不能进来。Okay. 那挺韩的这个部分，你在同一个时间办在这个地方，其实我要再三的呼吁一次，就是因为是同一天，然后我觉得在这个上面大家都要冷静的去表达，遵守法律的规范，对，不可以有这些，即便遇到真的是不一样的地方，挑衅的行为都不准，我觉得都不要，不管是我们的阵营，不管哪一边，对，韩阵营一定都要大家冷静，用我们的民主跟自由，我们的民主素养去表达自己的意见。所以这更重要是一场风度的竞赛，很多中央选民都在看，想要红头卡喝完，来。所以你说高雄人不是高雄人不能去，我觉得这是一个很荒谬的一件事情，OK， 我在台北。可是我对于高雄市长，可是他现在要来选台湾的总统，我觉得他没有做好高雄市长应该分内的事情，我觉得他辜负了高雄市民，因为纳税钱是大家都要缴，是，所以你不能说我们今天不是高雄人，我们就不能表达对于你的不满，或者是我觉得对于你没有做好高雄市应该有市长应该要做的事情，应该要去市议会质询，但你没有，你跑来选总统，你对于高雄市民的承诺，我觉得我会担心你承诺高雄市民，但是你跳票了，那你现在承诺全台湾人民，我会担心我台湾人民呢、啊，我会担心你会不会跳票。是，所以我要表达我的愤怒，我要表达我的自由，我要表达我的民主意识。为什么我不能去 ？OK， 好，这是落方的意见了哈。那这个最近有个新闻也引起国民党跟民进党哈，有非常激烈的这个意见上的交锋哈。张善政院长接受媒体访问说，现在的赌盘是开的是 PK 盘，就是短兵肉搏相接的盘了哈。民进党呛说违法鼓吹赌盘啊，说你怎么可以用赌盘的数据来企图影响大家对选举的一个投票行为的判断跟选择了哈。民进党团质疑张善政利用犯罪行为来救选情，呼吁赶快报案了哈。这个。我想大家这个新闻带过一下。那另外，这个今天有个新闻也很有趣啊，哈，就是说，在这个韩正营的脸书有朋友说，他的朋友在情治机构里面提供他一份，说大概好这个的这个韩市长会赢蔡总统153万票的一个情治系统的估票，包括基隆市赢3万，台北市赢25万，新北市赢30万，点点点，加起来也赢153万票了哈。做这个中国时报的报道说，韩国瑜稳了，好，他罔估韩江大。大赢蔡总统153万票了哈，那这个前立委沈富雄沈医师预言说，韩江大输蔡英文250万票，各种预估差距非常大。不过据网友也引用情治单位有人的选情预估了哈，这刚才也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报告了哈。那相关的这个管理机构也提到说，如果用没有明确来源的说，什么特定什么什么机构微博的这种企图影响选票或是投票行为的这种判断的东西，未来可能要接受法律相关的检验了哈，都可以对选情有不同角度的提出你的预估，但是对消息来源的可靠性、准确性才是民主社会最重要的价值基础。OK， 被这个若方发言人了哈，这个刚才这个绕跑这个争议，其实因为张院长他的副手提出绕跑市长跟专业的这个所谓质量不足，是他选总统上两个很大被人家批评的哈。网友啊，在云友就有一些对他这个事情有一个看法哈，很草根的观点，他说娶了漂亮的女儿，想想妈妈一定更漂亮，干脆把妈妈也给娶了。好，选了高雄市长，酸甲中痛嘛，没败哦。OK， 好，情圣的末日，我常在 A 了哈，说我爱人人，人人被爱，就搞到后来大家不爱我，情圣条件好，对不对？每个女生我都爱你一下，我的条件好嘛。那后来你们每个女生都发觉，我不过是杨文家众多的被爱的之一，所以你们大家联合起来，我就是不爱你。韩市长小心会陷入情圣末日这个困境了哈。我开市长一个玩笑，人家是爱情的浪子，你反而傻的像个爱情的傻子，有什么好追他的？我强烈质疑韩市长这件，就是说没有把所谓任期承诺做完这件事情，
对他未来的政治生涯最严重的结构性伤害了。来，多方30秒钟给做结论。其实我觉得讲一个最简单的小故事，我前几天听到一个里长跟他的小孙子在对话，因为里长要出国，然后小孙子不让他出国，小孙子然后阿公最后就骗他说好了好了，阿公不出国，阿公不出国，就隔天早上阿公就飞出去了。小孙子隔天早上起来跟阿嬷讲什么？他说阿公呢？他说阿公出国了。他说阿公怎么韩国语？说谎，爱骗人。没，你跟小朋友讲的话是没有守承诺。我跟你讲，这是小朋友的认知。二十秒钟，这是很多人认知，所以我觉得。不要觉得说，你说啊，我为了高雄好，所以去选。民意是什么？高雄的民意现在就是最后一名市长满意度最后一名。你说要为了高雄好，你现在是最后一名的市长，凭什么来选国家的总统候选人，来选国家的总统呢？大家会对于你的能力跟诚信一个问号。OK， 非常谢谢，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礼拜云端再见，好好放个假，拜拜。